这个是这台割草机的这个气缸，然后呢，它的材质叫或者说材料的标号叫 ADC12，A 呢是代表 aluminium， 就是那个铝合金的，它是基材，然后呢 D 呢是代表它是铸造的，就是 die casting， 然后呢 C 呢代表它这个它是既然是铝合金材质的，它有其他的这个比如说 C 是代表这个铜，也有这个铜这个材质。为什么用这种材质呢？因为大家知道我们这个活塞在气缸里面上下高速运行的时候，气缸包括活塞都要承受这个高温、高压、腐蚀的这个气体，所以呢，它要散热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外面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哦，我是应该从最下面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片这个散热液片，它的材质呢也散热性也比较好，而且是比较这个就是耐腐蚀，耐高温、耐磨的，特别是这个气缸内壁，我们所有的割草机呢，它都有这个镉铬层，就是为了增加它的这个耐磨性能。这个是气缸，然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这个气缸呢，我不知道能不能分出来，这个是进气口，也就是这边是安装这个化油器的进气口，然后呢，这边是排气口，安装那个排气筒和消音器的，然后这4个孔呢是安装这4颗螺丝，这边还有1颗螺丝，把气缸整个安装在这个曲轴箱上面，然后这里呢是安装这个火花塞的，火花塞在最顶端，然后安装火花塞的。这个气缸呢是一个2冲程的气缸，所以呢，我们通过这个进气口，或者说你通过这个排气孔，能看到里面这个气缸体上它是有这个能看到这个进气口和排气口，还有那个扫气口，所以把这个剪掉。2冲程的这个气缸和4冲程的发动机的气缸呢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最大的区别就是我们2冲程它没有专门的配气机构，它得通过气缸内部的这个开槽